泼水之类的吧。好玩啊。新郎来咯。的表情看着镜头，好吃，你要比个赞，好，一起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下一关，给我一个动作，给我一个动作，一起加油，快点，快，第一关，那个跑就不见了，不见，后面那个，快，我直接闯破第二关，快。两个人帮我，快点！两个人帮我，快点！排序。
穿上，直接穿上，要五连拍，我们要五连拍喽。有多我的吗？要排序哦。要录正片。你这样贴反了。穿后面，兄弟，我对不起你们。你还是买菜哦。要五连拍哦。我等下穿不下，不就好笑了吧？哎，还好我西装外套全部挡。挡住了。掉。要五连拍哦，来，屁股面掉，来，屁股要炸了，我觉得先帮我包红包就好了，拉不上去啊，还没，我是哪里？我第一个，你们颠倒一下，你们颠倒一下，好，那我要在这里，你让我先知道，你到那边好，拉不上去啊，哎，你要先到小姐。要五连拍哦，是我看不见，要换动作，连拍，跳屁股，屁股翘起来，跳屁股，跳高，跳高，第二拍，哎，change，第二个，深蹲，哎，字要出来，天哪。对我来讲太难了，还好平常运动。OK， 好。哦，这样搭其实蛮好看的耶。宠你不会骗你，每天说甜甜的话给你，答应你的每一件事情我都会做到，对你讲的每一句话都是真话，不骂你，相信你，有人欺负你我会在第一时间来帮你，你开心的时候我会陪着你开心，你不开心的时候我会哄你开心，永远觉得你最漂亮，做梦都会梦见你，在我的心里永远只有你，你永远都是对的，我会一辈子做你最可爱的小仆人。他觉得这样蛮好看的。他继续穿什么？我觉得这样穿蛮有他的风格的。等下穿这个走红毯。